这个是原声的效果。这个是男变女的效果。这是御姐声的效果。这是萝莉声的效果。这是娃娃音。这是女变男。这个是暖男。这个是大叔的声音。这是魔音。这个是原声。这个是 K 歌模式。这个是电音模式。这个是录音棚的模式。这个是辅助按键。谢谢直播间的宝贝们，请关注。这个还有这几个辅助按键。我醉了我的爱。这出场笑声。好。